大家好，今天的新闻是马航坠机调查迷雾重重，西方逼俄罗斯给个交代。环球时报综合报道，被击毁的马航 MH17 是否与数月前失踪的马航 MH370 一样，注定成为悬案一桩。在俄罗斯乌克兰政府乌东部分离武装各执一词互相指责中，国际舆论的上述担忧一发一中。事发四天后，散落田野的乘客遗体仍然没有全部找到，飞机黑匣子也不知所踪，国际观察人员进入现场的步履艰难。一场本不困难的灾难调查和善后处理工作，却因发生在乌克兰东部刚独立的顿涅茨克共和国而变得迷雾重重。乌克兰危机使得这里背负了太多的地缘政治和大国利益纠葛，马航客机意外成为牺牲品。认定俄罗斯是嫌疑人的西方国家昨天集体要求俄罗斯给个交代。遇难国民最多的荷兰首相吕特发出最后通牒，普京还有一次表真心的机会。俄罗斯表面上对制裁和要挟仍不买账，不过西方的罕见团结却让人感到俄罗斯的战略空间再受挤压。被逼到墙角的普京会屈服吗？西方会选择和平还是战争？国际社会设想着这场残酷的远政治博弈的各种结局。再见。